线下打了300多只精灵，我这2个蛋已经充能到400多了。将雷气珠放入雷鸣祭坛，成功召唤出了神兽闪电鸟，赶紧丢出大师球。卧槽，我的球！踏马！赶紧把球捡回来，这鸟飞这么高，根本抓不到。让超梦把我带上去，可不能让它逃走了。瞄准目标，丢出大师球，它应了就代表成功收服。在电脑里将闪电鸟换上首发，神兽都是可以飞的，闪电鸟也不例外，并且飞行速度要比超梦更快。这只闪电鸟的技能有点差，就一个电磁炮还行。找到技能回忆师改一下技能，先学一个电击，接着是原始之力，再把赤炎珠放入祭坛。成功召唤火焰鸟，现在距离集3圣鸟就差1个了。把火焰鸟放上来，火鸟同样也可以骑，只不过没电鸟那么快。看我现在的几个宝可梦都非常强，迷你龙还差1级进化，奖励它一个糖果，成功进化，变为了美丽优雅的哈克龙。下个阶段就是准神快龙了。把我的自行车放出来，这臭蛇才是跑图最快的。看我在金合欢发现个啥，好像是快龙，这下就不用给哈克龙刷级了，不小心对战瞬间卡爆。2年半以后重启存档，只能进行裸抓了。5个高级球全扔完，最后用等级球成功抓到，回家将快龙给换上来。作为此模组唯一一只准神，快龙的实力丝毫不比神兽差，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长得有点丑了，正面完全看不到眼睛。在工作台中合成一点铁块，摆出传送门框架，激活铁矿世界传送门，前方就是暴富之路，里面4周都是铁矿。我这是被埋到了地底，上面是一片雪地和蓝色的祭坛，这应该就是最后的极冻鸟圣地了。前面那个就是寒烈祭坛，先把它带回去，等有了寒烈珠再召唤极冻鸟。前面是个村庄，这里有非常多的精灵回忆师，给快龙学习一个龙之俯冲。回到家把挖好的铁烧上，现在我已集齐全部祭坛。